哎，来，简少年老师说，你有听过小朋友到山上去玩出事的故事？这是我的一个道士朋友跟我讲的故事啊。然后我觉得整体的故事是非常劝世的。嗯，他就讲，他说，那时候他知道的时候是一个小女孩。这个小女孩呢，反正就去山上玩，就玩完回来之后呢，哎，奇怪，就开始高烧不退。然后高烧就开始整个人水肿嘛，就肿得很严重。然后送去医院检查呢，又检查不出原因来，就这个肿又下不来，然后又一直高烧这样。他就想说到底怎么办？结果后来他的这个阿公哦，因为阿公比较有信仰，他就抱着这个小孩到这个道观里面，就去找说有没有办法解，因为他们用这种就是找不出问题嘛，所以才想说借助信仰力量来看看嘛。结果这个年轻人倒是看到，就跟他讲说，你进这个道观，然后你等下往后走，左转两个门打开来，再左转一个门打开来，进到一个老道士，你问他。然后他们就真的去找，然后找到哇，很像那个庙里面的密道，有没有？就一般人不会去的。就进去之后呢，就看到一个老道长。然后这个老道长一看就说：“哦，你这个肿成这样。”他说：“他是不是上山的时候踩死了一只这个癞蛤蟆还是青蛙？就踩死了。”他说：“哦，这个呢，修行了很久，然后说都已经精了，然后他刚好要修的时候被这个小女孩玩死，而且还是一直躲，就这小女孩一直追。”就把他弄死了，故意的，对，故意把他弄死了。然后，所以这个癞蛤蟆就是他怎么样，他内心的这个仇恨啊，就是诅咒这个小女孩。然后，但是他觉得小孩子不懂事，这个阿公就说：“拜托帮帮忙嘛。”这道士呢就画了四道符咒给他。他说：“这个符咒呢贴在那个病房，你赶快回医院，贴在病房的四个角落，你小孩基本上就有机会消下来。但是切记，在他好回到家以前都不能吃肉。”一旦吃肉就会出事，就都不能吃肉，所以都要吃素。好，然后这个阿公就很感谢嘛，就回去，就他照着做，把它贴完。哎，这小孩的症状真的是消了，变回原来一样，比较稳定了。然后烧也退，他们就觉得很棒。后来呢，好死不死，在要出院的差不多前一天吧，因为他好一点了嘛，就让亲戚来看嘛。这个阿姨就说啊，这个刚大病初愈，一定要喝一点这个粥，还是什么肉粥，就喂他。那小女孩不知道，就吃了一口。就这个啪，全部又回来，又是高烧，然后肿，然后这次阿公想啊，怎么会这样？然后一问这样啊，就不能吃肉嘛。对，然后吃到想说完蛋了，他就再回去问那个道长，那个道长就说，当初就是已经是这个小女孩先犯了这个错嘛，那现在他又破了这个戒，那他说那最后只能再给他，就是他只能保他不死。但是没有办法恢复原来的样子，所以他一样再给他一道符，他说这个符反正就像我们小时候以前古早会化到水里面嘛，然后把它喝下去，他就化完给小女孩喝，喝完之后，这小女孩的确是退烧了，可是体型就没有回来，所以就还是整个肿的像这个癞蛤蟆一样，然后后来就但是平安出院了，可是他说后来那个小女孩基本上就是身体永远都消不下来，就像个癞蛤蟆一样，哇。所以这个真的要很注意，就在山上，很多小朋友都不知道说玩那个小动物把他们弄死，那其实都很大的问题。而且我还遇过有些爸爸妈妈还一起帮忙，我说后面问题都很大的。爸爸妈妈小朋友听见哈，来，接下来我们请教一下阿美老师，在今年的下半年，要小心身体出状况的有哪些？今天的题目呢是要2024下半年小心身体状况的命格，所以像两位来宾的话都有你们自己命盘上面的特质，我们要找到的是流年的位置，流年一样是地支辰的位置，地支辰是左边上面下来数来第二格的位置，地支辰。对，然后他们会有上面对应的形象，观众朋友帮我找一下流年地支辰的位置，他们就会显示，哎，你的下半年身体会不会出状况？首先我们第一个要看的是你的地支辰上面的宫位是不是命宫、迁移宫，或是吉厄宫，是不是？你是兄弟宫、Gino 的不是 ，Gino 是兄弟宫、不是看他上面，是看他这个下面那个宫位啊，兄弟宫，兄弟宫。所以我跟好兄弟会比较没有，那个我才会解释一下，没有，不是。然后玉峰这边也不是嘛，对不对？也不是夫妻宫，对，也是夫妻宫，对，所以夫妻宫。所以好兄弟，所以我太太。我们等一下会来解释一下你们上面可能会呈现的意象。如果你们没有上榜的话，牵牛魂。对，因为我们的题目是先身体，现在主要是身体，所以身体的话就是命宫、迁移宫跟吉厄宫，以身体为主。因为有人地支辰上面可能是命宫，可能迁移，可能吉厄这样子。好，再来呢，如果你的上面呢又出现了对应的形象，有廉贞、巨门、
破军或是七煞这四颗星象放在地支辰，两位来宾我记得都没有上榜，所以在意象上面来说呢，如果你又对到这四颗，观众朋友也是一样哦，如果你又对到这四颗，就代表在你2024年的气到下半年的时候，你的身体状况比较容易受到一些刺激或影响，而这些星象代表基本格比较容易遇到一些是非或危机，不管是意外、血光或什么等等之类的。这个时候，但你要沉，把它状态全部都显现出来，你必须在搭配命盘上面写的。如果你这边碰到的还有一颗擎羊，举例刚刚那四颗是主星哦，廉贞、巨门、破军、七煞。如果你再多一颗擎羊，后面这边写伤害是50分。主要的特质是手术跟外伤，多了一个擎羊哦，这把刀会砍到你身上，因为流年是一个外部的气，气会影响你，所以如果你多了陀螺呢，伤害会变成60分。这边概念就会变成一个头痛跟整体身体循环的问题。那因为两位来没有嘛，观众朋友，如果你有对到的话，就对症下药去解决这个问题就好了。那如果你碰到的是火星啊，伤害是70分，你会遇到状况比较偏向意外跟血光的出外意外的特质这样子。如果你碰到铃星是80分，叫慢性的疾病，在这时候会爆发，大概就属于这个特质会产生。也就是说，如果对到上面的主星要先对，再对到下面的星象合在一起，分数就比较高。概念就这样。那上面如果没有主星，对啊，只有下面的那种。如果只有下面这些辅助星象，擎羊、陀螺、火星、铃星的话，它的分数不会这么重。包含你宫位不在那的话，它不会说一定直接影响到你的身体，这件事情是不会直接影响的。所以举例啊，像玉峰刚好，玉峰上面写的是夫妻宫，可是我有铃星哎，对对对，哎对，哎这件事情就很特别了。对，有夫妻宫，但是老师救我，老师救我，来这时候画一道符给你喝，刚好可以就玉峰哥的命盘来练习一下。如果上面有一个铃星，觉得铃星的伤害分数是80分嘛，对，但是因为玉峰哥你前面两项都没有中。对，因为你也不是相对应的宫位，你也不是我们所谓本质比较凶相的星象，所以铃星代表概念是你的问题会出现是在夫妻宫的问题上，所以代表说你今年下半年要注意的应该是感情上面的口舌，那不是跟另外一半，跟身边的同事讲话跟沟通这件事情比较会影响你。但这个特质呢，不单单是你去影响别人，主要流年外运是别人会影响你，所以环境可能是别人的，比如说你越有名气，别人可能对你来讲就越觊觎。对，是这种概念，怎么办？长太帅，对啊，为什么39岁可以财富自由这种概念啊？你就会被嫉妒啊，这种概念还就会发生啊，这最后可能会发生这样子，所以题目就会依照宫位的角度去走，所以这个人就不用太担心。那Gino这边呢？Gino这边是兄弟宫，我是好像都没有跟上面有关，对，完全没有，你是兄弟宫，然后上面是武曲，但有个特点是你今年没事。但是呢，这边显示一个意象就是明年要小心哦，你今年特别辛苦。而且我这边看到的点是你从去年开始到今年，不管是任何的事情、工作或什么，你排得非常满。因为在这个位置里面是一个舞曲，是一个非常勤奋、努力，而且机会很多的时间点，会这样。麻烦点是因为明年会往下面跳一格，会回到你的命宫上面，所以有命宫，他们会往上跳一格，会回到命宫。然后这个你会发现，你命宫上面是不是有火星跟陀螺？对，陀螺这件事情。火星跟陀螺在意象上面来讲也会有相对的伤害，然后命宫因为是命宫，所以有火星陀螺代表你明年的时候要特别注意身体上的毛病，心脏、心血管啊、外伤，不要再加戏了，以及这种的比较容易影响。今年可以拼，你会发现今年不会有事，你今年拼到农历11、12月都没有问题，但到了明年农历3月后那个气就会出来。老师，你会不会是因为今年太拼了，明年就爆发？基本上来讲，命盘上写是，但是对于Gino来说，这张命盘上面显示的是去年开始到今年的气，它的机会很多，然后他的概念突然变成觉得说，哦，我觉得应该要把握，我现在为什么不做呢？所以那个概念是他被锁住了，然后导致他明年度的时候必须要偿还他今天过度拼搏的结果去面对的问题。简单说，今年没事，明年还。可能会有问题，对，所以你自己看你怎么调整。制作人，麻烦明年1月1号，我们就再来节目再聊是这个事情，我们可以聊明年的状况，我才可以事先做准备啊。对，但我现在不知道嘛。对对对，大概是遇到这样的感觉，不是1月1号啦，差不多。我刚抓的是农历3月哦，2、3月啦，哎，算农历。不一定要给我什么好建议。对，大概是气，大概3月之后会比较明显，在命盘上面显示这样。谢谢谢谢。反正今年如果知道，就先慢慢调整，就至少不要过度。这样的话，身体明年就不会有太大影响。好，谢谢。对，嗯哼，对，不要跟大家参考。